今天就是去做个东西给瑶瑶吃。这个竹筏已经好久没有用了，已经被封存起来了。然后今天的话，我要来开封一下。哇，这个地方好久没有用了，还是蛮乱的，要收拾一下。这个竹筏很久没用。这东西我还不知道怎么用啊，没用过。这是开关，炉子里有重量牛奶水，炉子里应该是重量吧，在哪里调模式？哦，就这样子。这个一碗就是500克，然后我们做两碗就是1000克，1000克的面粉。1000克的面粉，我们要放10个的花椒粉，然后这个是每包5克，放一点点白糖，就是可以助燕发酵，但是不能放太多。用温水，然后好油啊，这个。等它发酵才行。哇，你看，发起来这么大。开来。蓬松蓬松的，你看。哇，还可以吧，赶紧拿个碗来装起来给叔叔阿姨吃。端上去给叔叔阿姨尝一下。叔，我弄好吃的给你吃了，看吧。好吃了，吃的快。女儿，一会儿有徒弟来了。你两个在那切啥子？你两个在那切啥子？要得。切啥子？你们吃了没有？吃了。切啥子？切啥子？一个。要得。
一样的钱还咋了？进来嘛，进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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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屋头人，进来有我。哦，一千来，那钱。好，小妹子的。家里面一下子来这么多人了啊！今天小贝在时，我都不知道。好，吃嘛吃嘛，还有的，好吃的呢，来吧，很好吃。来来来来，是吃啥？啥咋样吃？我倒吃的，你看我们，能不能吃？这是好不好吃？吃这个了哟，不做饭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吃不饱吗？难道？吃对吧？嗯。那既然是这个，我们一起吃吧。好的。海椒的。杨
月，两个月少嘞。嗯。哎呦，这洗完我先回去煮点冷鸡喽，因为盐味没得，我放到猪火锅来煮的。嗯，炒鱼。啊，我这有盐巴没得，稀饭。干净。